给你，最后用丢的。啊，不要丢光光，等下就没地方就没有了。被恐龙吓哭也太好笑了。你在哪里？弟弟你在哪里？弟弟哪里？弟弟来。来，拜拜。弟弟站出来外面。好开心的。阿迪，你很开心是不是？好，妈妈帮你拍，妈妈帮你拍。妈妈帮你拍，等一下。等一下，你先旁边。贝贝，好，先拍一张。你要当蛋蛋吗？蹦，蹦出来，弟弟蹦出来，弟弟有没有蹦出来？蹦。我们来树谷农场。你说那只恐龙在吃树叶是不是？好酷的恐龙。超好笑的，他跟你一样吃饭慢吞吞，都死掉了，菜菜还没吃完，是不是？变成骨头了，菜菜还在嘴巴。是不是？好多东西，菲菲你看有什么？你手上有什么？有胡萝卜，还有嘞，内内，还有饲料，内内，牧草，还有红萝卜，超多的，对不对？不用怕，不用怕，弟弟不用怕，哎，好棒！哇，好可爱哦！哇，这里啦。好好玩，对不对？还有扯的，好好笑。你们被拉走了是不是？对吗？你们被拉走也太好笑了吧！好，弟弟又，好，没关系。好，喂他，我被拉走了。哦，下一关，没关系。好，让弟弟喂。好挤，好挤，好挤！啊，被抢光光了！啊，被抢光光了！哇，你们在玩拔河吗？是吗？杨妹妹在跟你玩拔河比赛。啊，你被拔走了。没了。没了怎样？我的碗被抢。你的碗被抢走了，杨妹妹抢走你的碗。弟弟，弟弟在挑战。弟弟，这里。哦，来了来了来了，全部冲过来了，全部冲过来了。全部冲过来了。啊，弟弟那边脏脏，不要过去了。好了好了好了。你在找谁？找鸵鸟，鸵鸟在里面。找鸵鸟。两只脚的动物。对，我们去找两只脚的动物。好，到，用到的，小心，后退。好，我们不要喂了，我们不要喂这个，这太恐怖了。怎样？他刚说他没有牙齿，所以他咬你不会痛。他只是想要吃饭而已，没事知道吗没事？他只是个调皮的鸵鸟而已，好吗？没事啊，没事。都没东西吃，大家前面都喂完了。妈，我们没有饲料了，下次我会帮你跟大家说，留在后面给你吃。要吗？此路是我家，哎，好酷哦！此路是我家，分享。咕咕咕，它就来了。啊，你放着，你一直摇，还不知道怎么吃。咕咕咕，咚咚咚，他以为你要抓他，他以为你会抓他。你不要演了，你可以去吃饭了。还是你喝奶奶？他是喝奶奶的吗？他是喝奶奶的吗？不是的。高高。这样子平行的，哎，所以你先放手，你先放手，你先放手。拿屁股。像妈妈这样。对。哇，好棒哦！拿高高，屁股拿高高，拿屁股拿高高，对。好看爸爸，拿高高，屁股翘高高，对。对，好棒哦！好棒哦！他会玩吗？会啊。
好棒哦，威奶奶。啊，喝完哦。瓶子拿去放，瓶子放哪边？走，妈妈带你去。麻雀来吃，麻雀来吃哎。哦，要倒过来，倒过来，对，倒过来。好。呀，你很棒，对不对？你让每只都有喝到，对不对？姐姐你好棒哦，姐姐让每只都喝一口。姐姐你好棒哦，你让每个人都有喝到，对不对？就不会有人可怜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姐姐是不是？姐姐是不是啊？来，我给你一个赞。给你，最后用丢的。啊，不要丢光光，等下就没地方就没有了。喂，牛牛。被咬到了。等下洗水。可以帮你们喂了。小心哦，你要注意看它在哪边哦。那你去丢小块，小块。对呀、啊。去喂它。对。而且这个洞进得去吗？喂上面一点。咚，掉进去了。咚。挺好笑。把它咬。咚。没有了，好了，没有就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我们花好多钱了，没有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觉得我很棒？有啊，我知道你很棒啊，让每只羊都有喝到奶奶，对不对？很棒，让大家都公平，对不对？对，不然不公平就没。对，喂完要洗洗手，洗干净，是不是？嘟嘟嘟，好玩吗？开心吗？你在洗什么？洗口哟。恐龙好不好玩？哇，恐龙！你洗恐龙载姐姐吗？是吗？姐弟载你吗？是吗？他是你的司机，对不对？哇！你为什么会想到要喂每只小羊都要喝到？因为我觉得这样子才公平。这样才公平哦，因为有些羊妹妹都没吃到，很可怜，是不是？你好棒哦！你都知道要这样才公平，对不对？但是，如果没有饲料的人，我会想要喂它，然后但是要是我会怕的话，但是它的主人也会在。下班的时候，主人会喂它，知道吗？